今天画这个像芭比娃娃一样的妆，在这么热的天气，底妆怎么做到焊在脸上的？因为我今天用了定妆喷雾，这个是安若画集的定妆喷雾，喷出来是超级细的水雾，不会像呲水枪一样。我是干皮，上完粉底这样喷个2层就足够了，或者和粉底液混合在上面，效果也很好，和皮肤很融合，成膜速度很快。不用粉饼的话就是水光妆感，怎么碰也不会有手指印。快速定一个妆和假睫毛。画一个全包眼线，贴假睫毛，我上一批贴了4簇，加深下至还有提亮。贴完下睫毛之后感觉不够长，又刷了一下睫毛膏。眼妆画完就是这样啦，可以用白色眼影在眼尾勾住的地方画一下，显得眼睛更大一点。遮泪沟，上浅粉色的腮红，最近很喜欢把腮红涂到嘴巴上，这样后面用透明唇液画出来的效果很自然。那就这样画完喽。晚上跟朋友出门吃火锅，过了5个小时，这个底妆除了鼻翼旁边有一点点的浮粉之外，其他地方的底妆保持的还是很好。